都说王心凌的歌难唱，但是周深肯定不这么认为，毕竟他唱起王心凌的歌会更假。都快忘了怎样恋一个爱，我被虚度了的青春也许还能活过来。早期周深就在直播时反唱过王心凌的大眠，虽然一口一个道歉不会唱，但咱们外行人听起来完全没有区别啊。果然周深说都不会，只是没唱破你的天灵盖而已。我不会唱这个歌，不太会唱。就让我陪他恋完这场爱，只求杏花终于盛开，就没有别的期待，等梦醒来再去收拾残骸。今年两人还在生生呼吸中合唱起了睫毛弯弯，万万没想到唱起小甜歌，周深竟然比王心凌还假，高音听起来行云流水，适配感满满，两个人的舞台简直就是小主办在跳舞啊。周深简直是行走的翻唱机，这次终于对伍佰的歌下手了，开口就唱出了精髓。知道你也一样不善于表达，想想你的相爱编织的谎言写伍佰的泪桥被好几位内娱的歌手翻唱后，终于让这首沧海遗珠的老歌重新翻红。泪桥真是谁唱谁好听的程度，不过其中最火的翻唱还得是周深和古巨基版本的，一开嗓就是满满的遗憾感，情感递进的恰到好处，果然让实力歌手唱抒情歌就是绝杀。桥上站在烈日骄阳的桥上，眼泪狂奔在我的脸庞，就像站在烈日骄阳的桥上，眼泪狂奔滴落在我的脸庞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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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说深深啊，你以后可别真碰到伍佰老师被当众处刑啊。无心过问你的心里我的魂，可以可以。最近简直被周深的演唱会刷屏了，又考古到2019年巡演的视频，这才发现周深是林俊杰的粉丝，早期就翻唱了他的不少歌。相信那一天抵过永远，在这一刹那冻结了时间，尤其是这首最近翻红的《美人鱼》，唱得太有特色了。明明感觉这首林俊杰的 key 已经够高了，但是没想到周深这么一唱，竟降了好几个调。这就是周深的天生优势吧？无论唱什么歌都不违和，都有自己的风格。半年前林俊杰的演唱会竟邀请周深同台合唱，也算是追星成功了，不过实力太强也不行，当时周深一首大鱼差点给林俊杰唱沉默了，一起吟唱时林俊杰的和声差点成了噪音。
是被谭咏麟誉为大陆歌手中最会唱的歌手，30岁战绩可查，凭借着不刺耳的高音征服了一个又一个的大佬，更是被誉为可以接上王菲版的新一派传人。咁啊，但系咧见过好多，真系好犀利。你印象最深系边个？其实当然周深啦，好犀利，好犀利。喜欢的话可以点赞订阅我的频道，给我注入一些创作的动力吧。要说翻唱王菲的歌，周深可是信手拈来，先是如愿的神级接唱，获得了韩红的肯定，一开嗓压倒台上一片歌手。再到这首《弯》，更是好评如潮，嗓音里自带修音效果，开口就把内地歌手在大湾区里丢失的场子找了回来。而他要在唱粤语的同时，咬字还要模仿菲式唱腔，这在新生代歌手里真没有几个人能做到啊。我抱星月在这天着地和望这月火，哼首歌，弯星明月在这人间银河，多少心心心最多珍重，远伴飞桥跨晴空，弯星明月尽收人间银河。能用实力镇住刘欢的歌手并不多，但周深却做到了。周深2017年去好声音帮唱，一首大鱼惊艳了台下所有导师，但不少评委对他的印象还停留在表面。刘欢老师虽然很欣赏，但也只是评价到周深和郭庆的合作像两个女歌手在唱歌。You know, 我暂且可以把它当成女生对女生啊，甚至某一个区间里他的那个音高要比女生还要高。他不知道的是，当时的周深正在饱受像女生的困扰，所以很长一段时间都不太敢唱歌，就觉得如果我只要一唱歌，怎么这个男生的声音那么的女性。但周深嗓音里的能量是不可估量的，没几年的时间就能将刘欢的好汉歌唱得霸气十足，用自己的实力证明他的嗓音不只是像女生，而是像他自己。估计现在刘欢老师要是再听到周深唱歌，又会有不一样的感受吧。终于对华语坛最难的歌敢爱敢做下手了，效果也太让人意想不到了。要知道林子祥的敢爱敢做基本上是大多数歌手的死穴了，薛之谦、白举纲等专业歌手都拜倒在他的门下。冷雨定冷冷雨泼向我顶顶纷飞停留够。林子祥的实力自然不用多说，都70岁了，唱歌实力至今打破乐坛无敌手。而周深这次的翻唱，轻松的就像是自己的歌一样，麦克风一抬，轻松飙上高音。发挥出了原曲的激昂、潇洒和浪漫，唱完后连路人都忍不住点评道：“这首歌颠覆了对周深的刻板印象，他真的是什么风格都能驾驭的高手。”周深不仅卷自己，也卷了不少同行啊。全能，看他早期唱的这首《缘分一道桥》就知道，怪不得说古风歌就是周深的绝对统治区，无论是原唱还是翻唱，一开口都会变成经典。一转头，一面梦，一
最近周深和宋亚轩就在生生不息翻唱了邓紫棋的古风神曲《桃花诺》，周深成熟空灵的音色简直杀疯全场，这一波也是王者带青铜了，听完全网都在求能不能单独出个完整版的。前朝素颜来世路，一年桃花一过度，那一年几千时光在重复，地狱书望天赋，人间寥寥几难诉，往事要说周深的《若梦》更是 B 一歌曲的天花板，几乎可以适配所有的古装剧，去掉伴奏后的纯人声，越听画面感越强。往事流转在你眼眸，一边遗忘一边拼凑，如我牵肠何时双手，周深和周董的古风歌有多配，周深在央视翻唱的《兰亭序》直接震惊了撒贝宁，不仅翻唱出了古典文化的美，细小的咬字也相当惊艳了。不管风月我继续等一回，全笔一句难辨浪线叠，情字和解怎落笔都不对，而我独缺好像已经消失了很久的一个歌坛的一个门派，终于又有了新的传人啊！这个门派叫做仙音。毫不一起合作的《梅香如故》也是虐到了极点，怪不得网友都说这俩人自己唱就是死一个，一合唱就是死全剧啊！忙岁月分不清何处是轨迹，恨不知心底的在意。月光如水换尽了浮华的旧事，唯愿留一杯相依。漫漫长夜舍不下华发追青丝，不敢看你悄然远离。若有来世盼你我皆寻常不已，再相约不离不弃。